关爱，你怎么了？怎么挂了？是信号不好吗？ 黑了吧？神初不会真的喜欢上卢婉婉了吧？要他俩真在一起了，你可就来不及了。怎么会这样呢？又是主动发消息约我，又是要牵我的手，现在应该已经退到表白这个步骤了呀？怎么忽然又出现了新的变量呢？ 算了，我得去找他说清楚、啊。婉婉，我好像说错话，惹学长生气了，我该怎么办？你能明白我现在的感受吗？嗯，我能明白。如果喜欢，就努力去争取，越快越好。晚了就……婉婉，你实话告诉我，你是不是？ 也喜欢认出。我们是好朋友，不会恰好喜欢同一个人吧？如果你也喜欢的话，我就放弃好了。我不想跟我好朋友抢。我不愿意喜欢朋友喜欢的人，也不会再暗恋任何人，再把自己弄得这么狼狈，倒不如。 重燃之美不我不喜欢人初停在这随你游走的视线不知不觉收藏了你我回心的笑颜不我不喜欢人初 听到了，是不是生气了？要不然为什么脸色这么差？任初肯定不喜欢我，我这样贸然去解释，他肯定会觉得我自作多情或者脑子有病。 走的时候你就在看这页，怎么回来还在看这页？你是刚巧这一页的汉字都不认识吗？小心挂科转系哦！转系的事情我都想清楚了，这次我绝不会挂科。 乔乔，啊，我把楼楼送给你吧。真的假的？你要把它送给我？哎，那你就别抠它了，都掉漆了。它现在是我的了。嗯，等结束了这次期末考。 我就再也不需要他了。 学长，请喝豆浆。卢婉婉，这些豆浆是单独为你准备的。你这是干嘛？ 你没有觉得很特别吗？嗯。有人说过，如果你给和其他人的都一样，那么我宁可不要。什么意思？意思就是，如果你要追一个女孩，一定要差异性的对待。你对她的爱是独一无二的，你一定要当着她的面告诉她，这都是我精心为你准备的，这是朕。 给你打下的江山，乱七八糟的毒鸡汤少看一点。怎么才是独一无二呢？我要学习了。 差异化对待很精准，豆浆没问题，我的表述也没问题，为什么不练？你真不尝尝？强买强卖啊！你是有推销豆浆的指标吗？ 我真要学习了。 这么多位置，你为什么非着我坐、啊？这风水好。你有没有觉得我今天有什么特别、啊？你擦粉底了。 没了，看书吧。看个书而已，至于这么困吗？ 睡着的时候，我没有，还说没有，这就做,做大半本了，这差距。你只睡了一小会儿，大脑得到了短暂休息，恢复清醒敏捷之后，接下来会事半功倍。我去洗把脸。 和校草坐在一起，简直就是一道风景线啊！婉婉，嗯？那天在图书馆，我等你到闭馆，你为什么没来？ 我那天突然有事儿，谢谢你过来给我送书。你是故意让我辅导关爱吧？啊，你们俩是我朋友，要是在一起了，我会为你们祝福的。祝福。 你怎么会是祝福、啊？你对我就没有点别的想法？啊，别的想法？有啊，你是我的私人辅导员吗？ 谢谢你为我辅导功课。对了，我晚上有个散伙饭，你要不要一起来？散伙？我做了什么，你就要跟我散伙？考完试就翻脸不认人是吧？谁翻脸不认人了？我要转系这事之前跟你说过呀，地址我发你。我不去。你爱来不来。婉婉，所以今天到底是庆祝什么呀？ 哦，我和顾桥参加比赛得了第八名，一共有几支队伍？十个。哦，那那恭喜你啊、嗯，学长，我有事情要请教你一下，我们可以出去坐坐吗？这太闷了，我去看演出了。是我先要去的。 像剧画面。之前我和任初传绯闻的时候，怎么就没一个人说我俩般配呢？我真有那么差？就算你跟我道歉，我也不会原谅你。我都说了不来，还打扮成这样。 学长，这首歌真好听，你的声线也一定很合适。倒是摔倒了，我可不服你。就知道你不行。学长，学长，好好听歌。 脚疼，可不可以让我靠一下？脚疼就回去坐着边那边。哎呀！怎、啊、么是你？啊啊、别怕<门>，是我。 我带你出去、啊，这里太混乱了。华哥，你在哪？袖口都要被你扯掉了。为什么不直接牵手？男女授受不亲，嗯、被关爱看到了不太好。 就这样牵着、哎。你你这是在遛狗吗？ 就被你绑住了心就这样不经意没道理爱上你就这样不经意没道理爱上你忍不住了算了原谅你了 太疼了吧！早知道不穿高跟鞋了。我自己来就行。你够不到的，我来。 我慢一点。别了，你还是快点吧，这跟一口一口喂中药没什么区别、啊。 谢谢学长，你还生我气吗？问你个问题，我们算朋友吗？嗯。既然是朋友，就不会随便生气，就像你和顾桥一样，不会因为一点小事而不理对方。所以，我们要定一个朋友之间的约定。需要签协议吗？ 我没你那么幼稚。答应我，以后我们两个之间不准再有欺骗。嗯。我承认，我是故意发消息给你。我是想，让你和关爱多相处一会儿。以后不要做这种蠢事。就像是做实验，现在阿尔法和贝塔实验结果都还没出来，怎么还能加入别的变量？ 向你做实验啊！好，我错了。散伙的事也不准再提。散伙这个事情还是值得提一提。我决定要转系了。你不是刚在比赛中获得名次吗？一切正趋于变好，好不容易走到现在，你就要中途放弃？我不想因为挂科而不得不转系，我要体体面面的离开。这专业不适合我。 就该当断则断，免得以后产生更多的感情，到最后头破血流的。我不同意你的观点。如果是我，哪怕头破血流，我也会争取。不管是专业还是人，既然已经做了选择，就不能随便放弃。你连自己的专业都那么容易放弃，不是我的东西，何必强求啊？我不支持你，别的专业不一定适合你。 是肯定不适合你，就像有的人一样，他也会。我就想试试看有没有更多的可能性。怎么这么看不起我？啊？没出息，随便你。你凶什么凶？换不换专业是我自己的事儿。干嘛要动手？暖手，爪子冻得跟冰棍似的。